大家好，我是老猫 Kimo。老猫这次要介绍的手机是神送 Galaxy Note 9。那我们来看一下这只手机到底有什么特别的新功能吧。这是神送 Galaxy Note 9的 AKG 双喇叭的一个输出的效果。那如果在以前一代神送 Galaxy Note 8来说的话，我们来看一下 Note 8的手机。在 Note 8手机的在声音输出的方面的话，其实它就只有透过手机的下方这个喇叭孔来做输出，它的声音就只有从这个地方单孔输出。到了神送 Galaxy S9 的时候或 S9 Plus， 它除了底下的声音输出之外，它把上面的听筒也可以做一个声音输出，所以一只手机会同时由从上面的这个部分跟下面的底部喇叭同时进行输出，然后它也加入一个杜比的音效。那在这次神送 Galaxy Note 9的里面，它也是加入了一样的一个效果。好，我们看一下它的声音的表现。好了，因为可能在镜头前面不是很清楚，它的主要是来自于上面的喇叭跟下喇叭都可以同时输出，所以我们在听觉的享受方面的话，其实会更加的立体。好，这就是从我们神送 Galaxy S9 开始就有这样的功能，那现在也将这个特色也加入到 Note 9的里面，所以现在不管是 S 系列还是 Note 系列，都是有这个 AKG 的调校的双喇叭的一个输出的一个声音的效果，声音可以变得非常的大声。